这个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免布线开关的安装方式。它的安装非常简单，这是咱们家里面原有的开关，它可以开灯关灯。咱们首先把家里原有的开关给它拆下来，因为一个开关啊非常不方便。这里是个主开关，这是一个副开关，咱们把主开关啊直接替换掉原有的开关。这样主开关就可以使用了。来，我们顺便试一下，它可以开灯关灯，副开关也可以使用，像咱们家里面有老人小孩的都可以这样用。这里可以开灯关灯，这里开这里关，随意开随意关，它贴在咱们床头左边床头右边任何地方都可以，再也不用下床关灯了，非常方便。有需要的话，视频左下角，这里就有。